老公，老公，你没事吧？你等一下啊！这年轻人，船马上就开了，我的赎金怎么还没送来呀？里边的海盗听着，我是人质家属，哥，我在这儿呢，哥，臭臭，哥给你送钱来了，你别叫我小名儿，哥，你还好吗？我还行，弟妹还好吗？他呀。 他可太好了，大家好，我进来了啊！我先加个班，那我也先回归一下家庭。哟呵，挺懂规矩，自己戴着头套上来了。我和我弟从小就是海盗迷，所以我懂你们的规矩，我绝对不会看到你们的脸，这不就看见了吗？管乐，赵唯一，管乐，赵唯一，你俩认识？ 何止认识？为什么？为什么？为什么？不是这样，不是这样的，不是这样的。为什么？为啥？不是这样的。有话说没话说？不是这样的。看来是没话说呀。怎么了，管乐？他谁呀？嘿，是咱哥呀。我知道，哥，你是谁呀？我是管乐男朋友。哦，前男友。 我们已经分手了。哦，分手是你自己的事情，我还没有同意呢。我管你同不同意，反正我都不会。咱说点正事儿吧，你把赎金给他，放我走。好，以前的事情不提了。关月，这钱拿着。等会儿，这什么东西啊？ 分手费吗？这是我的赎金呢，老婆。谁稀罕你的钱？我稀罕。拿着你的臭钱走。那是我的钱。好，我走。管乐，你别后悔。你回来。你回来。这可是你让我回来的，我叫你回来没用呗。我这辈子再也不会走了。 去你的！肉麻。哎呀，好了！哎呀，烦死了！老田呀！啊！我要走。兄弟，我懂了吧？爱情大魔咒，你上一边去。